2000年前，在这里，天空和大地之间，一个声音回荡着。为何九州这样设置？为何形成江川峡谷？大江东去，永不满意。何人知晓其中奥秘？长江，中华民族古老的栖息地，这里自然与人类共同书写着沧海桑田的历史，也激发着中华民族瑰丽的诗情。诗人李白说：“朝辞白帝彩云间，千里江陵一日还。两岸猿声啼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词人苏轼吟诵：“大江东去，浪淘尽，千古风流人物。”长江从远古走来，地球伟大的造山运动和千万年奔腾不息的江流，雕塑出神奇的三峡。三峡指的是长江上游三个相连的大峡谷：瞿塘峡、巫峡、西陵峡。瞿塘峡险峻雄奇，巫峡似梦似幻，西陵峡幽深秀丽。长江三峡2000多年前是楚国属地，流传着楚襄王梦见美貌绝伦的神女的故事。曾经沧海难为水，除却巫山不是云。富饶的长江，母亲的长江，长江是人类的发源地之一。长江流域发现的巫山人是迄今为止发现最早的人类祖先。自古有两个长江，一个是梦幻的、诗意的长江，一个是现实的、苦难的长江。人类依水而居，水是生命，水是万物，水是爱情，水也是灾难，是噩梦。白鹤梁是长江上第一个记录水位的水文站。三峡的历史是一部人与水抗争的历史。从公元前185年至1911年的2000多年当中，长江共发生大小洪灾214次，平均每10年一次。皇陵庙供奉着治水英雄大禹。这座庙的柱子上留下了1870年长江有记录以来最大洪水的痕迹。2000年前，诗人屈原忠正不阿，报国无门，投汨罗江而去。每年农历5月初5，家乡的人民划起龙舟为他招魂。1894年，一位28岁的普通医生向清政府的北洋大臣李鸿章上书，提出用水力发电。李鸿章正被中日甲午战争搞得焦头烂额，这位医生的上书自然被搁置一旁。这个医生就是孙中山。1911年10月10日，长江边武昌城里的枪声宣告了中国最后一个封建王朝的覆灭。这场革命的领导者就是孙中山。1917年夏天，
孙中山把自己的强国之梦写进了一本叫《建国方略》的书中。在这本书里，孙中山第一次提出在长江三峡筑坝的设想，当以水闸堰其水，使舟得以溯流而行，而又可资其水利，分级坝堰，改善航道，拥流发电。孙中山自己也被这个宏伟设想感动了，他动情地接着写道：其所以益人民者何等巨大，而其鼓舞商业何等有利也。此时外国列强的军舰就停在离他居所不远的江面上。1919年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作为战胜国的中国却在巴黎和会上面临丧权辱国的条件。中国近代史上第一次爱国救亡运动五四运动爆发了，走上街头的学生们第一次喊出了民主与科学的口号。这以后，民主与科学成为中国强国之路上的基石。孙中山一生未能走进三峡，他59岁时死于癌症。他是一个有梦想的人，而梦想从来不会死。在孙中山出殡的仪式上，青年科学家李四光被推荐为台领救者之一。此前一年，李四光实地考察了三峡，写下了《长江峡东地质及峡之历史》的论文。李四光的行动可以看作是对孙中山三峡梦的回应。军阀混战，民生凋敝，外强凌辱，国难当头，仁人志士们强国救民的理想沐浴着血雨腥风。1944年5月，世界著名的大坝专家美国人萨凡奇来到中国。当时在美国深造的中国青年学生张光斗向萨凡奇转达了中国政府的邀请。1943年，我又到美国去了，在 TV 的工地上碰上他，我们两个人的谈话很高兴。他跟我说，1944年，他也到印度去做雇佣去，听到吧？然后我说，你已经到了印度了，是不是去些中国？帮助我们去顾问顾问，我们那个时候呢，那个真的看着几十几页，一闪电战，那不多了，几个闪电战是不是帮助我们去指导指导？他说可以。这是保存在南京中国第二历史档案馆中的当时国民政府邀请萨凡奇的信函。萨凡奇来的不是时候，当时抗日战争已经进行了7年，临近三峡的宜昌控制在日军手里，为此萨凡奇写了遗嘱。2年后，萨凡奇再一次考察了三峡，并写出了《扬子江三峡计划初步报告》，也就是人们说的萨凡奇计划。此计划设计的坝址在南京关处，水库蓄水位200米，电站装机容量1056万千瓦，万吨级船队可直达重庆。萨凡奇计划轰动了中国，轰动了世界。中国人取得了抗日战争的胜利，但是蒋介石的国民党政府却挑起了内战。1947年，也就是抗战胜利后的第二年，这一年的5月15日，国民政府停止实施三峡工程计划。
国共两党的力量对比发生了根本变化，蒋介石要跑到台湾去了。后来萨凡奇曾说过，如果上帝给我以时日，让我看到三峡工程变为现实，那么我死后的灵魂一定会在三峡上得到安息。1949年，一个代表着光明和民主的新中国诞生了。1953年2月19日，共和国主席毛泽东在长江重镇武汉登上长江号军舰。深谙水性的毛泽东更谙安邦定国之道，欲治国先治水。毛泽东请一个人来到长江号军舰上，这个人叫林一山。主席，哎，有这么一句话就是，你过去见过我没有？我不光见过呀。毛泽东不是来叙旧的，他找林一山是因为长江的事。毛泽东问林一山，长江洪水的成因是什么？林一山告诉主席是暴雨。当林一山说到计划在长江干流和支流建一系列水库时，毛泽东指着地图上的三峡出口处说，为什么不在这个总口子上卡起来，毕其功于一役？毛泽东的一番话使林一山憧憬在三峡梦里。武汉滨江公园的这块碑上镌刻着毛泽东的题词，这是一块抗洪纪念碑。1931年，长江中下游发大水，死亡14.5万人。1935年的洪水，死亡14.2万人。1954年入夏以后，长江流域连见暴雨。虽然新中国修建了京江分洪工程，在党和政府领导下全力抗洪救灾，但仍旧造成巨大的损失。淹没农田4755万亩，受灾人口1888万人，死亡3.3万人，京广铁路中断100天，长江水患已成为中华民族的心腹之患。洪水刚刚退去，毛泽东就南下来到武汉，他又一次找到林一山。林一山告诉毛泽东，他们在三峡选了一个新坝址。听到此话，神情忧郁的毛泽东情绪好转起来。到了54年，为什么才这个？这个，我现在我们修三峡，我们技术上能不能解决问题？我说是，这很重要。夜行的列车黎明时到了郑州，毛泽东说：“西在长江，朝至黄河，林一山一夜无眠。”50年代。中国和苏联两国专家对三峡进行了历时多年的勘测，期间两国专家为坝址发生了激烈的学术论争，最终双方在尊重科学的基础上取得了一致，提出在三斗坪修一座三峡大坝，在大坝下游再修一座葛洲坝的最佳方案。1956年夏天，毛泽东又来到武汉，他在4天之内3次畅游长江，他诗情勃发，写下《水调歌头·游泳》的诗篇，更立西江石壁，截断巫山云雨，高峡出平湖。高峡出平湖，整个中国都在欢呼。修建三峡的计划，并不是所有的人都同意。中国水利杂志上的这篇文章就表达了反对的观点，它的作者是李锐，林一山和李锐发生了激烈争论。1958年1月，毛泽东召开南宁会议，他决定把三峡工程提交政治局讨论，他让林一山和李锐一块儿来参加会，让他们当庭辩个是非。林一山从汉朝假意治水讲起，2000年来，长江水患不断，给中下游，尤其是江汉平原人民生命财产带来巨大威胁。三峡大坝首先可以防洪，第二可以发电，
第三，技术上是可能的。关于投资，他预算为72亿元人民币。你譬如那个时候的电呢，全国大概就500万，500万千瓦，大概不到200亿度，我记得，就这么一个数目。我说三峡这个工程嘛，他那个时候就是200万，就是2000多万了。我说中国什么时候需要2000多万电力？我现在我还讲不清楚。我说全国不能有一个电站供电，而且就是一个城市也不能只有一个百货店，总得有很多百货店。我就把事情这么一简单，大家比较清楚。另外洪学谋也讲的，毛泽东没有给邻里两个人的官司下决断。这次会议上，毛泽东让周恩来管三峡的事。南宁会议后不久，周恩来率领中国100多位水利专家乘江峡号客轮去三峡考察，林一山和李瑞也参加了这次考察。周恩来一行来到三斗坪坝区，他爱不释手地看着手中的花岗岩岩心，说要带一截给毛主席看看。他把这块要带走的岩心放在一块洁白的手帕里。周恩来从重庆下船后，参加了毛泽东召开的成都会议。成都会议通过了周恩来主持起草的《关于三峡水利枢纽和长江流域规划意见》，毛泽东批了8个字：积极准备，充分可靠。这次会议并没有决定三峡工程立刻上马。成都会议后，毛泽东乘轮船沿江而下，他要亲眼看看三峡。据说过巫峡时，毛泽东对神女峰特别有兴趣，他曾写过“神女应无恙，当今世界书”的诗句，这是毛泽东一生中唯一的一次三峡之行。1958年是一个狂热的年代，但在三峡问题上，毛泽东和他的战友们却表现得异常镇定和理性。林一山一直专注于三峡工程，1966年春天，他将解决三峡泥沙问题的报告呈交国务院。文化大革命开始后，林一山变成了被批斗对象，直到1970年的一天，林一山才被放出来。周恩来请他到北京去，他以为三峡工程要上马了。1970年12月26日，毛泽东77岁生日，这一天他在葛洲坝工程的报告上做了这样的批示。那是一个疯狂的年代，葛洲坝施工一年来，枢纽布置方案迟迟不能确定，民工却由4万增加到10万，已经浇筑的1万立方米混凝土质量不达标。周恩来指定林一山负责葛洲坝工程的设计和施工方案的修改工作，林一山又请出一批被打倒的水利工程专家。1974年10月，停工22个月的葛洲坝工程全面复工。1976年，周恩来、毛泽东相继去世。在他们领导下，中国已经修建了大大小小50000多个水利水电工程。然而，他们没能看到三峡大坝的兴建。1976年金秋10月，人们的思想经历着一次新的解放。
1978年召开的11届三中全会确立了解放思想、实事求是的思想路线，党和国家的工作重心转移到经济建设上，三峡工程又被提到党和国家的重要议事日程上来。1980年7月，邓小平视察了正在兴建中的葛洲坝工程，也去了三峡。魏廷桢陪同小平同志视察，谈了两个多小时，他对三峡的设计从头到尾，工程布置，这个功能，这个结构安全，工程的规模、造价，跟葛洲坝怎么比，有没有把握，有什么问题，谈了两个多钟头，吧，一直谈到一场，差不多，这他这把三峡的情况基本上都清楚了。1981年1月4号，葛洲坝工程大江截流胜利合龙，葛洲坝工程建设为日后兴建三峡工程积累了经验，锻炼了施工队伍。第二年，邓小平在听取准备兴建三峡工程的汇报时，果断表态，看准了就下决心，不要动摇。1985年1月19日，在参加中国第一座核电站大亚湾核电站的签字仪式后，邓小平指示三峡工程可以着手进行了。当时担任三峡工程筹备小组组长的李鹏后来说，这是一个永远值得纪念的日子。有人说，20世纪是水库大坝的世纪。兴建水利大坝不仅是一个国家综合国力的体现，也是刺激经济发展的重要途径和有效手段。然而，大坝造成的弊端也日益引起世人关注。20世纪80年代，一些知名人士反对建设三峡大坝。在政协会议上，一些委员尖锐批评三峡工程，并指责国务院未经人大审议就通过三峡工程建设可行性报告，是违背民主化决策程序的。有关三峡工程的争议已经超出了工程技术的范围。1989年7月21日，新上任的中共中央总书记江泽民来到三峡大坝坝址三斗坪，这是他任总书记后第一次外出视察。江泽民一行乘江轮去武汉，在长江科学院看了三峡水库泥沙模型试验。这一次，江泽民没有对三峡工程公开表态。毛泽东、邓小平之后的第三代领导人江泽民、李鹏等人都是技术专家，他们对三峡工程的态度是又积极又审慎。江泽民曾说，三峡论证中一些争论的问题，我相信科学家们会做出正确结论。1990年，国务院成立了三峡工程审查委员会。一年后，委员会通过了《三峡水利枢纽可行性研究报告》，报请国务院审批，并提请第7届全国人大审议。这个可行性报告的出台极为不易。早在1984年2月，国务院对三峡水库蓄水位有个150方案，即水库蓄水到海拔150米。这个方案引来了各方面的疑议。这年6月，中共中央、国务院要求原水利电力部组织各方面专家对三峡工程重新论证。412位专家、数千名科研试验人员，还有12名外国专家，从1986年开始对三峡工程进行了为期2年的重新论证。这是世界上对一个工程进行论证的最大阵容了。专家们论证的结论是，建比不建好，早建比晚建有利。报告推荐的建设方案是一级开发、一次建成、分期蓄水、连续移民。三峡工程的实施方案确定为坝高185米，
正常蓄水位为175米。论证完成后的1988年，中国的经济改革到了关键的年份。这一年，国家对国民经济进行治理整顿。虽然大多数专家认为三峡工程是可行的，但当时国家已无力上马三峡工程。1992年春天，88岁高龄的邓小平到南方视察，发表了重要谈话，再次把中国的改革开放推向高潮。1992年十月，中国共产党第14次全国代表大会在北京举行。在这次会议上，中共中央第一次确立了我国经济体制改革的目标是建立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制。实践的发展和认识的深化要求我们明确提出，我国经济体制改革的目标是建立社会主义市场经济体制，以利于进一步的解放和发展生产力。14大闭幕时，邓小平来到代表们中间，这是这位老人最后在这样的场合露面。5年后，三峡工程大江截流之前，一直推动三峡工程上马的邓小平去世。7届全国人大5次会议的一个重要议程，就是审议兴建三峡工程决议。中华人民共和国宪法第64条规定，法律和其他议案由全国人民代表大会以全体代表的半数通过。这是法律，法律将赋予三峡工程应有的尊严和合法性。第7届全国人民代表大会第5次会议决定批准将兴建长江三峡工程列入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10年规划，由国务院根据国民经济发展的实际情况和国家财力物力的可能，选择适当时机组织实施。对于已经发现的问题，要继续研究，妥善解决。副院长，收好报告信。赞成。梦想了近百年，反复论证了半个世纪，终于有了结果。人们流泪了，这个结果来之不易。积贫积弱1个多世纪的中国人民，只有在国力日益强盛的今天，才能建造这座功在当代、利在千秋的梦想之坝。我们终于可以告慰一生梦牵三峡的孙中山、毛泽东、邓小平等一代又一代仁人志士，正是他们奠定的科学与民主，给中华民族这个宏伟工程以圆梦之日。几十年来，中宝岛的命运扑朔迷离，直到今天，当第一台推土机开到岛上，铲起第一铲土时，我们终于能够说了，是的，从现在开始，这里将矗立起一座当今世界上最大的混凝土重力大坝。江泽民来到了三峡工地，
面对热火朝天的施工场面，他再次强调要有实事求是的科学态度。国务院成立了以国务院总理为主任的国务院三峡工程建设委员会，负责三峡工程建设和移民工作。1994年12月14日，三峡工程举行隆重开工典礼。现在我宣布三峡工程开工。备受关注的三峡工程终于开工了，一位记者这样说，三峡工程的开工标志着中国在科学与民主的道路上迈开了新的一步。三峡工程能顺利而高质量地完成吗？三峡工程能让百万离开故土的移民安居乐业吗？三峡工程能让瑰丽的三峡文化永存而不随波逝去吗？三峡工程能消除人们所有的疑问和忧虑吗？60岁的陆幼梅被任命为三峡工程建设的总负责人。这位毕业于水利工程专业的技术专家，从22岁起就参与了水利水电工程的设计和施工。今天的三峡工程不仅面临建设的技术难题，还有亟待解决的体制问题。但是在1992年、93年这个时期呢，中国的经济体制发生了深刻的变化，也就是要从计划经济的模式要过渡到市场经济的模式，健全社会主义市场经济，这是一个很深刻的改变。三峡工程在艰巨的中国经济转型期站到了改革最前沿。在三峡工程开工之初，三峡总公司组建了三峡国际招标公司，在工程设备、物资和监理等方面历年来进行了205个项目的国际国内招标。三峡工程的招投标是在世界范围进行的，只有这样才能选择最优秀的施工企业和供货商。有些外国的供货商在提供先进设备和转让技术的同时，还提供了优惠的贷款。负责经营工作的副总经理李永安，80年代曾在他负责的清江隔河沿工程中实践过新的体制。这个传统的这个基本建设的这样一个管理体制嘛，就是花钱的不管还钱啊，所以在这种体制的情况之下，往往是这个不讲和善，不计成本啊，这个不考虑今后未来的这个经营。但是我们实行这个项目法人负责制以后嘛，因为你开始用钱的时候你就要考虑今后要还钱，建设的时候你考虑今后要经营，不但要经营还要考虑今后的这个持续发展。新的体制必然带来新的效益。中宝岛上的碾压混凝土围堰施工进展顺利。1996年8月10日，西陵长江大桥建成通车。1996年10月1日，三峡对外专用公路全线通车。1996年10月20日，三峡国际机场正式建成。1996年12月26日，对外交通的重要码头杨家湾港建成。三峡大坝全长2309.47米，坝顶高程185米，总库容393亿立方米，防洪库容221.5亿立方米。三峡电站左岸14台机组，右岸12台机组，总共26台单机容量70万千瓦的水轮发电机组，年发电847亿千瓦时。
永久性通航建筑物有双线五级船闸和一级垂直升船机，工程施工期17年，到2009年全部建成。建发三峡建设者给长江新开了一条通道，就是导流明渠。1997年5月1日，导流明渠开挖及混凝土浇筑完成，破堰进水。1997年7月1日，中国政府对香港恢复行使主权，它向全世界显示了中国人民的尊严和力量。在这一年，还有一件体现中国人民尊严和力量的大事，那就是三峡工程大江节。长江是一条桀骜不驯的河流，千万年来它一直向人类显示着它巨龙般的伟力，当然人类也一直没有向它屈服。1981年，中国人在葛洲坝第一次将长江截断，这一次是中国人第二次在长江上截流。三峡截流比葛洲坝截流的难度更大，葛洲坝截流时长江水深只有40米，而三峡截流最大水深有60米，世界上其他水电站截流的最大水深不过50米，三峡截流的难度堪称世界之最。三峡建设者们深知大江截流的难度，他们始终以科学审慎的态度对待这次截流，仅为这次截流做的理论和模型实验就用去了几十年时间。三峡建设者运用这种平抛垫底的施工方法，将这些石块抛向江底，把河床垫高了20米，为截流成功提供了有利条件。1500多名施工人员和300多台精良设备组成的截流大军，从水上和陆地向江心抛投石料。先进的科学技术让世界上最大规模的长江截流工程进展顺利，有惊无险。并不会轻易屈服。当龙口进站到最危险的80米时，险情发生，江水汹涌，接连几个小时投入的石料转眼之间便被激流冲走，全无踪影。枪滴滴头也开始坍塌，如果不及时制止，就会车毁人亡，延误合龙。人们的心一下揪紧了。截流指挥部召集有关部门紧急商议对策，
决定启动截流预案，以更快的速度吨量级更大的石料投入江中。建设者们全力拼搏，人不下车，车不停转。制止住了，建设者们度过了一个不眠之夜。1997年11月8日，大江截流将在这天完成。全国人民都关注着这次大江截流，中央电视台向世界进行电视直播。我宣布大江截流扩龙开始。上午9时整，大江截流的决战时刻到来了。400多台巨型载重卡车分上下游、左右岸4个堤头、11个作业面，不间断地向江水中抛投石料。3点，江泽民来到截流现场，龙口还剩最后10米，江水依然汹涌，建设者们发起了最后的冲刺。江水渐渐平静下来，枪堤一米一米的接近，终于龙口合龙了。李通中林报告，15点30分，40米龙口经过6个半小时的战斗，已经胜利完成预定计划。中国人又一次截断了长江。三峡建设者们又一次创造出了世界水电史上的奇迹，巍巍三峡又一次见证了中华民族的力量。三峡两岸迷人风景中的人们，世世代代在这里过着虽不富足但宁静的生活。
长江拦腰筑起一座大坝后，航行的船只怎样通过呢？总不能让行船安上翅膀像鸟一样飞过大坝吧。于是建设者们要修建船只通过的双线五级船闸和升船机。双线五级船闸就像是分上行下行的巨大台阶，虽然只有五个台阶，但它们的落差有整整113米。当今世界上还没有三峡工程这样规模的五级船闸。在6.5公里长的工地上，建设者们用了将近5年时间挖掉了18座山头，他们搬走的土石方足够堆起2座三峡大坝，两边开挖出的边坡最高达176米，直立墙高达70米，仿佛一座人工建造的大峡谷。高陡的岩石边坡会不会坍塌下来？为此，地质工作者和岩石力学专家潜心研究几十年。自然的山体内部是平衡的，人工开挖后，山体因为应力发生变化，产生变形。安装的闸门要求精度只有3毫米，如果不能对边坡进行有效的加固，就会给船闸留下安全隐患。双线五级船闸决定对高边坡进行锚固加固。三峡建设者使用4377束锚索固定两闸间中隔墩，10万多根锚杆密密麻麻打进山体，把山体和边坡紧紧固定在一起，从而使船闸固若金汤。双线五级船闸的地下有一个庞大的输水廊道系统，这里是三峡工程施工条件最艰苦的地方，地下施工开挖10几公里，建设者们付出的汗水和艰辛是可想而知的。三峡工程双线五级船闸要安装12套24扇人字门，每套人字门高38.5米，宽40.4米，总重量1700多吨。2扇人字门比2个篮球场还要大，是名副其实的天下第一门。
进入建好的地下输水廊道，仿佛走进一座地下迷宫。永久船闸在历经十多年时间和上万人日复一日的艰辛劳作中终于建成了。游轮神舟号成为船闸建成后迎来的第一艘客船。从此万吨级船队可以昼夜在川江河段上行驶。三峡水库蓄水后，川江运输成本可比原来降低30%至40%。船闸试通行一年，川江年货运量3000余万吨，超过了以往最高年份的1800万吨。长江真正成为一条黄金水道。长江啊，再一次见证了中华民族吃苦耐劳、坚韧不拔的精神，见证了中国人民自立于世界民族之林所创造的辉煌。1998年入夏，长江汛期的洪水不期而至。沿江20多个大中城市被洪水围困了2个多月，许多城市洪水水位都超过了1954年。3000多公里长江干堤，特别是荆江大堤，险象环生。全流域性特大洪水使长江中下游地区受灾严重，几千万人民的生命财产和几千万亩耕地受到威胁。紧急增援长江抗洪抢险的人民解放军达到18万，这是建国以来规模最大的一次部队参加抢险救灾的兵力调动。子弟兵和人民群众近700万人在长江两岸用血肉之躯筑起新的长堤。严峻的汛情牵动了中南海，江泽民主席和朱镕基总理亲临第一线指挥抗洪抢险。由于党中央的正确领导和全国人民的大力支持，长江抗洪抢险取得决定性胜利。但这次洪灾造成了巨大的经济损失和人员伤亡。在三峡工程要不要上马的争议中，有一个重要的话题，就是三峡工程的防洪效应。反对者认为靠堤防就能解决长江的防洪问题。经历1998年的洪灾后，人们对长江防洪的认识更加深刻。三峡工程是世界上防洪效益最大的水利枢纽工程，它可以调节长江上游洪水，使长江最险的荆江河段的防洪标准由10年一遇提高到100年一遇。如果三峡大坝建成，江汉平原和洞庭湖区2300万亩耕地和大批城镇将得到保护，1500万人口有了更安全的居住和发展环境。在人们欢庆98抗洪的伟大胜利时，三峡河段江底第一次露出了神秘的面容。三峡坝址的江底到底是个什么模样？今天我们终于有幸揭开这个千古之谜。这里犹如一个天然的奇石博物馆，能工巧匠的雕琢哪有大自然造化这般神奇。世界上最大的混凝土重力大坝就是在这里奠基的。按工程设计，三峡大坝的建基面为海拔0米，经过声波仪测试，这里是清一色的花岗岩，基础岩石的质量比预想的还要好。国家勘探大师、工程设计的负责人和三峡总公司的负责人都来到了这里。他们做出决定，不挖掉高出建基面4米的花岗岩，而是将原定坝高185米的方案修改为实际施工坝高181米，既减少了工程造价，又体现出实事求是的科学态度。三峡工程混凝土浇筑总量为2794万立方米，是当今世界上混凝土浇筑量最大的水利枢纽工程。
如果用这些混凝土浇筑一米宽两米高的墙，其长度是13970公里，相当于修了三座万里长城。如果采用当年葛洲坝使用的混凝土浇筑方法，三峡大坝仅浇筑就得近20年。三峡建设者们经过认真分析和反复研究，毅然决定引进世界上最先进的混凝土浇筑设备。三峡工程从砂石料的生产到混凝土的搅拌输送，全程采用了机械化流水作业。夏天气温高，温度控制是保证混凝土浇筑质量的关键。三峡工程每座混凝土半合楼都配备了国内领先水平的制冷系统，各道工序都有严格的温度检测。1999年，三峡工程浇筑混凝土458万立方米，打破了巴西伊泰普水电站年浇筑量303万立方米的世界纪录。这个纪录伴随着三峡工程跨入了新千年。2000年，三峡工程浇筑混凝土548万立方米，比上一年多了近100万立方，又一次刷新了由三峡建设者自己创造的世界纪录。这些穿红衣服的建设者是工程监理人员。三峡工程实行从原材料到施工的全过程严格监理，三峡总公司还聘请了一些中外专家担任质量总监。这位来自奥地利的焊接专家罗伯特曾经担任过三峡工程的质量总监。为了保证三峡工程的质量，国务院还成立了质量检查专家组，政协副主席钱正英为第一任组长。专家组代表国家每年深入工地，对工程质量进行跟踪检查，给予具体指导，并向国务院提供负责任的质量报告。当年向萨凡奇转达邀请函的张光斗已经90高龄了，他担任着国务院质量检查组副组长，每年他都不辞辛劳深入到施工现场。在重大项目完工以后，国务院组织有关部委的负责人和工程技术专家组成专家委员会进行验收。国务院总理、三峡建设委员会主任朱镕基多次到三峡工地视察，他对三峡建设者们说，质量是三峡工程的生命，责任重于泰山。像三峡工程这么大规模的混凝土浇筑，质量缺陷在所难免。输水廊道的一个浇筑部位出现了跑膜，最大误差11厘米。为了保证质量，这块混凝土被挖掉，重新浇筑。三峡工程实行安全零事故和质量零事故的管理目标，他们把施工中出现的问题摆进展览馆，让大家吸取教训，避免类似问题再发生。从浇筑完成的混凝土中钻取的新样，有着花岗岩般的美丽和坚硬质地。
左岸电厂发电机组的基坑浇筑完成，进入金属结构吊装焊接阶段。这是世界上焊接技术要求高、焊接条件极为艰巨的工作。为了让三峡工程早日完工，三峡建设者们付出了辛勤汗水。2001年，左岸电站发电机组开始安装。左岸大坝全线浇筑到了海拔185米高程，大坝到顶了。人们说，三峡工程中最艰难的是库区百万移民搬迁，要让这100多万人在10年中离开他们世代居住的家园，是比修建大坝还要难的难题。有史以来，全球水库移民最多的印度萨塔萨洛瓦水库也不过10万人，而我们需要移民的总人数是113万。1995年，三峡库区移民搬迁安置工作全面启动，广大移民表现出为国家舍小家的精神。离三峡大坝最近的是诗人屈原的家乡秭归，阅读三峡至少得从屈原始，因为它连接着中华民族的源头。三峡库区蓄水后，秭归首先被淹没，屈原大夫已经搬过一次家，这次又将参与移民的行动。早在三峡工程正式开工前，国家在1994年就已经确定了巨额移民经费。在建设三峡工程的900亿人民币预算中，有400亿是用于移民的。三峡移民实行开发性移民的方针，动员全国的力量实行对口支援。三峡移民是人类移民史上的创举，是社会主义制度下发动人民群众集中力量办大事的具体体现。中国老百姓有着根深蒂固的乡土观念，即使迁居地条件再好，仍然故土难离。他们的根在这儿，血脉在这儿，祖先的坟也在这儿。这是1996年10月一个秭归县移民的情景。移民的车队就要出发了，这位妇女和她的姐妹却难舍难分。这位不知名的妇女与乡亲依依惜别的一幕，久久留在我们的记忆中。一年后，就在三峡工程截流前夕，我们借助当时拍摄到的电影镜头，通过移民部门找到了那位妇女，她叫李平。你好。你好。你搁到哪里家的？我来跟别人帮忙。跟别人帮忙。哎。从家庭到这儿，那习惯吗？互相之间？他也是不习惯，这个我们村里主任啊什么的，都对我们关照管很好。啊。三峡移民这道难题考验了我们的政府，考验了我们的人民。三峡工程是全民所系、凝聚人心的工程，是爱国主义的工程。
在2002年中央电视台举办的感动中国年度人物评选活动中，三峡移民获得特别人群奖，将颁发给谁呢？今天这最后一座感动中国的奖杯颁发给三峡移民，百万三峡移民获得感动中国特别奖。没有人上台领奖，也没有人知道他们的名字，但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历史记着他们，三峡大坝记着他们，记着他们的欢乐、忧伤、痛苦和希望。论证过程中，争论非常激烈的一个问题就是泥沙。河床上建起了大坝，泥沙就会被大坝拦截淤积。国内外有些水库都遇到了泥沙淤积的问题。三峡的泥沙问题能否解决呢？科学家们经过长达40多年的研究，提出了蓄清排浑的方案。所谓蓄清排浑，就是汛期水中含泥沙多，让洪水径直过坝，大量泥沙随之下泄。汛后江水中泥沙减少，将清水蓄至正常水位，再辅以局部河段的工程措施。据测算，水库运行100年后基本达到冲淤平衡，仍可保留86%的防洪库容。质疑的声音从来没有停止过，三峡工程并没有拒绝这种声音，而是一直用科学的态度回应种种质疑。到了2002年，导流明渠将完成它的历史使命，截流在即，长江三峡河段将被彻底截断。由于导流明渠是人工建造的，底部平整光滑，抛投物很难固定，截流难度大于大江截流。为了保证导流明渠截流成功，科技人员在实验室做了长达近20年实验。在实验中可以看到，要让抛投的石料在江底稳住阵脚非常困难。长江水利委员会的总工程师郑守仁是三峡工程的设计负责人。专家们决定，为防止抛投料被激流冲走，在上下游龙口段各建一道水下拦石坎。抛投的石料被拦石坎挡住了，截流有条不紊地进行。这次截流的指挥者是一些年轻人，他们最重要的人生经历和事业是从三峡工程开始的。我们是经过符合的，没有问题。2002年11月6日，国家领导人再次来到三峡，最后的冲刺开始了。上午9时10分，导流明渠进行最后合龙。
三峡大坝导流名曲《截流成功》。在导流名曲成功合龙后的第三天，2002年11月8日，中国共产党第16次全国代表大会在北京隆重召开。党的16大产生了新的领导集体，新任中共中央总书记的胡锦涛曾经是一位水利工作者，早在1997年他就来到三峡工地视察，给予建设者极大的鼓舞。自从上世纪80年代以来，中国科技工作者启动了长江生态环境改善工程，通过不断的观测和研究，并以工程措施为主综合治理，长江生态环境状况正在改善。在三峡库区，国家有关部委建立了地质、地震、环境、水质、气候等监测体系。水库初期蓄水后，三峡库区的地质状况总体上没有发生大的变化，库区的水质标准保持在2至3类，与蓄水前相比，水质并没有恶化。蓄水一年来，水库的排沙比已经达到40%，长江的泥沙量在逐年递减，在三峡工程带动下，新的生态平衡正在建立。在我国社会主义初级阶段，我们党作为执政党的根本任务就是发展生产力。发展是我们党执政兴国的第一要务，发展是以经济建设为中心，政治、经济、文化相协调的发展，是促进人与自然相和谐的可持续发展。2003年10月，新任国务院总理、国务院三峡建委主任温家宝考察三峡库区和三峡工程，他强调要不断推进工程、移民、生态环境等各方面协调发展。2003年6月1日，三峡工程正式蓄水，这次蓄水的水位为135米高程。高峡出平湖，上个世纪50年代，诗人毛泽东诗中的意境已经变成现实的景象。三峡工程经历了漫长的风雨历程，它的建成不仅是世界水电工程史上的奇迹，同时在中国历史上矗立起了一座科学与民主精神的丰碑，它是中华民族伟大复兴之路上的一个深刻启示。今天的三峡，大坝雄伟壮观，库区风光秀美，极大地提高了三峡旅游的知名度和吸引力。三峡大坝旅游已经成为三峡旅游的新亮点，传递着中华民族富强的信息。三峡工程的一个重要效益是发电，它的发电机组是目前世界上容量最大、体积最大、重量最重的机组。制造三峡机电设备的厂家遍布全球7个国家的14个企业，他们把能够承担制造三峡机电设备作为企业和个人事业的顶峰。三峡发电机组的许多关键设备是由国内企业制造的，这些企业在引进国外先进技术的推动下，将中国的机电设备制造提高到国际领先水平。到2004年8月，
三峡电厂已有十台机组并网发电，这些机组每天发电1.33亿度，创造3300多万元人民币的经济效益。三峡的电力输送到华中、华东、南方电网和重庆等，以三峡枢纽为中心，输送距离在1000公里以内，形成了跨地区全国送电的基本格局。2002年9月29日，以中国三峡总公司为主发起人的长江电力股份公司创立，三峡总公司开始了新的资本经营，长江电力股票一路飙升，一直负责三峡工程经营的李永安有理由笑得这么开心。从2003年开始，三峡总公司以三峡电能所产生的经济效益和长江电力上市筹措的资金为基础，滚动开发金沙江上的西洛渡、向家坝、白鹤滩、乌东德等水电站，这些水电站发出的电能相当于2个三峡工程的发电量。长达100年的三峡梦就这样化作无形的电流，输送到共和国的心脏和血管里，转化为强大的能源动力。三峡工程发出的巨大电能是火炬，是光明，是闪电，照亮了城市，照亮了乡村，照亮了江河。当人们享受着三峡电的光明时，他们也许并不知道，在这耀眼的光明里也有他们自己的一份贡献。因此，三峡工程的真正业主是全国人民，每一个中国人都有理由为三峡工程感到自豪和骄傲。一个世纪以来，默默无语的三峡见证了一个贫穷落后和昏溃的中国，见证了一个奋起抗争、自强冲动的中国，见证了一个国力日益强盛的中国，也见证了来往变幻的风云历史，见证了长江上一段壮丽而卓绝的传奇，见证了一个共和国正在从光明走向光明的步伐。三峡大坝在长江上矗立起来了，不管是主上派还是反对派，都伴随着它的起起落落写下了自己的人生，我们同样敬重他们。长江三峡巍然耸立的不仅是一座混凝土大坝，更是一座三峡建设者们用汗水和心血凝铸的大坝，是一座用民主与科学精神做基石筑起的大坝，是13亿中国人民民心熔铸的大坝。当这部影片完成时，三峡工程还没有最后完工，三峡建设者们还在为2009年最后竣工而日夜奋战。让我们记住2000年前长江上那位诗人的话吧：路漫漫其修远兮，吾将上下而求索。历史是漫长的，长江是漫长的，三峡梦是漫长的，一座工程的诞生只是其中的一部分，但它融入了永恒。